下面来拆泵、磨泵。如果说这个磨车在不通电的情况下，怎么样来移动它啊？看到这里，这里有个箭头啊，用一个一字口的螺丝刀插到这个里面，顺着箭头的方向慢慢的旋转，旋转了之后移动一下这个磨车。转到这个角度，它就可以移开了。这个时候要拔掉电源线、USB 线，都是拔掉的。然后先拔掉这个，这是主板的供电线，把它拔掉。这个先拔掉，然后顺着这里找到这个上面有一个4根线的黑色的插头，黑色插头把它拔掉。这种情况下再来拆螺丝。还有一个，这个，这个，这个可以取下来。哪一个？这个这个可以取下来。这里。从这里进去从这个地方进去，这里，这个拆掉然后这里，然后从上面往下面这里。这个可以取下来这个磨泵就可以动了。把这个稍微抬高一点。这里还有这里，这里脱开这后面还有电线如果这里把它捆住了，把它剪开，把这个剪开，扎带把它剪开，别把线剪断了只剪扎带。这个有黑颜色头的，然后在这个地上把它松开。OK， 把这个稍微抬高一点，这个就取下来了。注意看这里这里有个凸起这里有个凸起，放进去。这外面这个凸起是在这个地方
可以先上一颗螺丝。方向怎么装？这个方向，然后放进去，这里有2个洞， 2个洞对上，这里有2个凸起，2个凸起，然后把这放进去的时候，这个洞抬高一点，洞用手抬着一点，架起来，这里上一颗螺丝。然后从上面往下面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先套上，把这个管套上，然后上这个的螺丝是很短的，这里有个小口子，这里有个小口子，装这里的是这种小螺丝，好，小口，然后这个小口就卡在这个里面，这个在外面啊，这个放在这个的外面。然后往上抬，正好这个孔对上，用一个小短螺钉，这里卡上，这个孔对上，上了之后检查一下这个管道有没有被压住，不要让它这样了，这就折死了啊！管道是很圆滑的过来的。然后插上这个黑颜色的线，插哪个位置？这个上面也是黑的啊，插头和插座是同一个颜色。这样，看到它有一根单根的颜色是不一样的，注意这个方向。反正插反了，它是插不进去的啊。然后这里，这个架子，然后这里，这里，这根线把它上到这里。然后看这前面的这个架子啊，刚才我们把它拆开，把它抬高了啊。这里呢，这里有个凸起，这里有个孔，正好对上。这里有个凸起，这里有个孔，这个对上，这个对上，上这2个螺丝。
看一下啊，这一颗螺丝，这一颗螺丝，这个黑颜色的柱子里面一个螺丝，从上到下一个螺丝啊，这里这边一个螺丝啊，然后这里一个螺丝，然后再插这个最后插。主板上的供电啊。这个也是插反了，也插不进去的。插这个，再说，然后再插这个总电源开机。